冬天能找到一个人少景美、环境又好的地方露营晒太阳，是一件多么幸福的事情。接下来就给大家分享2个即将开园、超级美的公园，离西安只有不到1个小时，而且还可以免费露营，可以说环境不输西安周边任何一个公园。接下来给大家看一下环境到底怎么样，后面会给大家分享详细的路线。这2个地方都紧邻河堤路，它们都有几个共同的特点：草坪都非常的大，而且层次分明，就像高尔夫球场。每个公园都有好几个人工湖，湖水清澈见底，光线好的时候，湖水的颜色是蔚蓝色的。湖边还有一大片的沙滩，你看这个沙子特别干净，小朋友应该会很喜欢。这里还有一个免费的儿童乐园，玩的东西可多了。关键还有个好处，如果你晚上在这边露营，第2天起来，你将会看到这一幕：整个渭河沿岸将被平流雾覆盖，就像走入了仙境。这里的植被也很丰富，像白杨林还有梧桐树，这个季节色彩斑斓，拍照也很好看。说到拍照，我想到一个非常酷的摄影师，就是我手上的这个运动飞行相机。你别看它只有巴掌大小，还可以折叠起来。市面上无人机该有的功能，它基本都有。我最喜欢的还是它这个自动跟随功能。它通过 AI 人脸识别，你走到哪它就跟到哪，最快时速可达到42公里。它还有悬停、渐远、俯拍、环绕，在户外分分钟拍出氛围感大片。尤其是一个人出去旅行，带上它真的很方便。冬天的风吹散了整个秋，我等不来那个某。而且它还有8K 的画质，比市面上主流的相机像素都要好，所以每次出门拍摄我都可以带着它。咱们现在言归正传，说下这几个地方的详细位置在哪。第一个可以导航观澜路同济乐园，湖的位置就在儿童乐园右手边的200米处。这个湖非常的精致，湖边有沙滩、草地，还有很多可以提供拍照打卡的道具，非常有艺术氛围感。第2个可以导航渭河南岸企业总部建设指挥部，导航到这里就结束了，然后前面有个路口，左转就进入那个公园了。目前车是可以直接开进公园的，知道的人极少，希望大家可以爱护环境，把垃圾带走。我是小亮，我们下期再见。